旅长，收获怎么样？到目前为止，没有一条上钩的。啊，这不可能吧？哎，旅长，你忘装鱼食了？不是忘了，是不需要。旅长，你都在这一上午了，不装鱼食你怎么钓得上鱼呢？那要看钓什么鱼了。那您想钓什么鱼呢？不会是姜太公那位愿者上钩吧？这世界上没有愿者上钩的好事，只有钓者的智慧。让你们收集的材料弄全了吗？啊，差不多了。班长，你看上旅长和政委了吗？旅长带车进后山了，政委和参谋长在指挥所。好嘞，辛苦。他的手机号有没有换过？换过2个，但这个号码一直没换过，是个北京手机号。有情节。是，这是他妻子的生日。好，有关韩鹏所有的资料，哪怕是边边角角，都弄出来。听说这韩鹏会弹钢琴，弹得怎么样不清楚。这也需要。孟老还说什么呢？其他的倒没说什么，就是说让王旅长抽空给他打个电话。我想要是没有什么急事的话，老师长是不会把电话打到值班室来的。我知道了，科目还没完成，王旅长还没回来，你先回去吧。是。看来打败仗的事儿，孟老知道了，打电话过来问旅长和我了。哎呦，孟老肯定。哎，旅长，您说的那条鱼，是不是韩鹏啊？把鱼食盒给我拿过来。这可是个钓鱼的好地方啊！啊，政委啊，今天被气，一条没钓。不会吧？你这钓鱼高手也有空手而归的时候。你跑来干什么？哦，战区陆军来电话，问我们演习总结稿了。哎呀，告诉他们搞了就是了。哎，没搞就是没搞，你怎么能谎报军情呢？我猜出来了，首长要的不是什么总结，
而是一个态度，对吧？态度肯定要是有的，但是啊，总结一定要好好搞，绝不能走过场。行，那就晚上先开个会，团长们先谈谈。我们归纳一下，你主持，我来总结发言，简单。老楚啊，这次我们打的可是败仗，也暴露了不少问题的。问题，我一直在考虑。从狼山回来之前，司令员专门找我谈。哦，是吗？对我们的表现，还是肯定的。认为我们跟808旅不一样。可我听说首长认为我们虽然坚持到底，而且打得很顽强，但是暴露出的问题，性质上和808旅是一样的呀。没错，首长也是这样亲口对我说的。808轻敌，我们也轻敌。哦，对了，过几天韩鹏要到我们旅里边来。好，来得好，一定要招待好。各位，发泄完了。说啥呢？哎，看看打的怎么样？来，打的什么呀？啊，打成马蜂窝就这么回事了？你就会臭我。来，试试这个。什么意思？看我笑话是吧？打呀，100米3号靶，来。哎，你可乖了。来，我试试。奇了怪了，这枪太给你长脸了。